观众朋友大家好，现在是台北时间11月25号，这里是华尔街电视的华尔街财经节目。在美国的倡议下，目前已经有数个西方国家宣布在 5G 建设当中以国家安全为由来排除华为的参与，但是德国内部现在仍处于争论的阶段。自由亚洲电台报道，德国执政联盟正努力达成折中的方案，让新版的德国电信网络安全法案来获得通过。法案规定，只有达成对国家安全构成威胁的共识，才可以排除华为参与 5G 网络建设。根据了解，草案也加入了政治禁令的内容。尽管德国商报指出，德国政府不想将华为排除在网建之外，但是还是计划制定严格的安全法规的电信网络安全法案。对此，德国法学学者钱耀军受访时表示，德国企业首先考虑的是经济利益，而国家首先要考虑的则是政治安全，民众考虑的是自己不受到专制的威胁。因此，执政联盟在华为进入 5G 建设当中要权衡各方的诉求。目前的德国电信网络安全法案最新版本，相比较去年的第一版本，加入了政治禁令是各方的最大公约数。而新冠疫情也是其中的催化剂，疫情也使得德国更加意识到专制的危害。钱耀军也认为，欧洲各国已经在排除华为上面达成共识，目前的争议点在于是要立即排除华为，还是要留有一个缓冲期跟过渡期。在具体的实行上面，是要像美国、澳洲跟英国一样，仅仅以行政的手段来约束，还是要像德国一样来立法跟行政手段的双管齐下。对此，德国之声报道，近日来习近平打了一通跨国电话给默克尔，呼吁德国跟欧盟对于中国企业保持开放。外界解读，习近平这是不点名的在给华为说情，希望德国可以开放华为。而默克尔虽然在通话当中对于习近平的友好表态抱持着肯定的态度，但是却没有直接的回应习近平德国将如何对中国企业保持开放。根据新华社报道，默克尔肯定中国疫情防控的成绩，表示中国经济率先恢复对于德国企业是利好的消息。默克尔也说到，德方愿意跟中方来继续就下一阶段的德中、欧中重要政治议程来保持密切的沟通，他将继续致力于推动德中、欧中关系持续良好的发展。而华为在德国最后的生死，最后仍有待前述的德国电信网络安全法案是否通过才能够得知。一位政府消息人士表示，最新的文本预计将在12月提交默克尔的内阁来批准，然而媒体泄露的草案可能将会扰乱到政府的内部谈判。印度24号发表声明，对于43款应用程式发布禁令，其中多数都来自于中国，包括了阿里巴巴集团旗下的全球速卖通。这是中印两国今年6月爆发边境冲突以来，印度对于中国企业开发的应用程式做出一连串禁令的最新一起。美国之音引述印度时报报道，印度电子及资讯科技部24号表示，这是根据资讯科技法第 69A 条发布的禁令。这一些应用程式涉及到的活动威胁到了印度主权跟领土的完整、印度国防、国家安全以及公共秩序。值得注意的是，这一次被禁的厂商当中有不少是来自于中国的应用程式，包括了阿里卖家、千牛工作台、Alipay Cashier 等等，以及一些约会的应用程式。今年6月，中印在实际控制线附近的拉达克地区发生流血边境冲突以来，印度国内发起了抵制中国制造的运动。印度还针对中国应用程式接连发出了禁令。之后，印度宣布要禁止59个中国应用软件在印度发行，其中包括了抖音的国际版、微信、微博、阿里巴巴旗下的 UC News、UC Browsers 等中国企业的产品。而阿里巴巴的 UC 网随即也开始在印度解雇员工。9月，印度在禁用118款中国手机应用程式，表示这些应用程式分享使用者的资料，可能会对印度构成威胁。在24号这一次的最新禁令之前，印度已经对170多个来自于中国的应用程式发布禁令。
针对印度禁用中国手机应用程式，中国商务部发言人高峰日前回应说，中方表示严重关切，坚决反对，印方滥用国家安全的概念来对中国企业采取歧视性的措施，违反的世贸组织的相关规定。对此，中方敦促印方来纠正错误的做法。新冠疫情肆虐全球，中国是目前少数正在快速恢复的经济体。然而，近期中国金融界传出了多起国企债务违约的事件，意外迎来一场国有企业债券的信仰崩塌。BBC 中文报道，11月先是河南永煤集团债券违约引发了市场巨震。与此同时，东北的华晨汽车集团先出现了债务违约，其后宣布破产重整。不仅如此，今年还有青海盐湖、天津房地产等七家国企首次出现了债务的违约，让投资人恐慌情绪蔓延，纷纷高呼信仰崩塌。对此，报道指出，这种情绪的背后原因是，这一次的债务违约的几家国企信用评级都是 3A 的最高等级。此外，债券市场普遍认为，国有企业的所有权归属中央或者是地方政府，即便企业的经营状况不佳，但是政府最终会出手帮助国企来还债，这被舆论形容成为中国独特的国企信仰。报道表示，过去正因如此，国企的债券跟银行借贷都享受到了便利跟较低的利息。但是有一些经济家认为，此举对整体的经济而言相当的不利。由于投资跟信贷大多都给了国有企业，民营企业只好用利率更高的影子银行，形成了挤出的效应。这种资源错配使得资金流向低效率的领域，进一步的加大了系统性的金融风险。一旦经济不景气，企业利润难以偿还利息，将会爆发系统性的金融风险。伦敦政治经济学院副教授金克宇曾经表示，中国经济的问题在于要打通储蓄跟投资之间的管道，让资本流向合理的领域，释放私营部门跟科技领域迟来的潜力跟推动力，资金注入更有效率的地方，使得违约的风险降低，经济将进入到更良性的循环。根据了解，中国政府似乎也在破除国企的信仰，撒手不管那些无力偿债又没有市场竞争力的僵尸企业，不再对国有企业进行无限的兜底。此外，疫情带来的经济困难也让中国政府救助违约国企的动力大幅的下降。今年迎来国有企业债券集中的违约，总共有10家国企违约超过了470亿元人民币，创下了近年来的新高。国际信用评级公司标普信评观察，中国地方政府对于国企的支持存在着分化，国企是否具有竞争力是影响政府支持意愿的因素之一。即使政府帮助企业度过流动性的难关，如果企业在其盈利业务当中缺乏竞争力，长期生存的能力的提升可能也相当具有挑战性。但是也有地方政府考量到稳定的因素以及神属国企的整体信用，依然决定要为企业来兜底。路透援引分析师指出，打破刚兑还会继续的走下去，大型企业风险处置、僵尸企业破产清算的方向不会有什么根本性的变化，市场上的各类信仰都将进一步的弱化。值得注意的是，这种恐慌气氛连带使得中国境内的 3A 评级债券也跟着下跌。自由财经引述彭博列出最受打击的中企，包括了平顶山、天安煤业、冀中能源集团、天津泰达投资控股以及云南省康铝控股集团。尽管这四家中企尚未发生债务的违约，但是自11月10号以来，他们的债券已经至少下跌了 14%。正值中国国营煤企永城煤电控股意外爆出了债券的违约，也引发了市场跟投资人的信心下降。中共总书记习近平提出要在2021年，也就是中共建党100周年来消除绝对贫困人口的目标，而要实现这个目标，自然就落在了提高农村地区收入的水准上面。根据统计，中国最贫困的人口主要居住在农村，年人均可支配收入只有1700美元。为了实现减贫的目标，中国已经出台了大量扶贫项目，年拨款超过800亿美元，并鼓励在城市务工的农村户籍人口回流到原籍所在地，试图培养他们成为企业家跟消费群体。政府积极耕耘农村，为什么农村扶贫会进入到习近平国内政策的首要议事日程呢？
中共的回归农村政策又有哪一些困难跟挑战？这个策略最终又能够走到多远呢？美国之音报道，中共党史学者、加州州立大学洛杉矶分校图书馆教授宋永义认为，中国的贫困农民一直都被中共不断的利用、不断的牺牲，直到现在，中国农民拥有自己土地的梦想都还没有实现。政论作家吴作来也认同这样的看法，他甚至将中共治下的中国农民形容成棋子，随着政权的各个阶段，角色也有所不同。共产党打天下的时候，农民是被当作中国象棋的棋子，做卒、做炮、做马，付诸牺牲。到了五六零年代，中国的农民被当作了围棋，布在一地，动也动不了，成了人民公社的奴隶。到了改革开放之后，这个棋子又变成了国际象棋的下法。很多农民可以改变身份，到了城市之后，成为农民企业家或者是中共的政协委员，获得相当高的地位。但是现在像孙大武这样的企业家又被打回原形。共产党在这个过程当中明显是把农民当成一个工具在使用。确实，在习近平的执政下，北京放了不少关注在农民身上。但是吴作来认为，中共之所以出台政策，在农村贫困地区大搞扶贫，一方面是因为中国的城市已经再无容纳农村人口进城打工谋生的空间，另外一方面也确实是希望能够改变农村贫困的落后面貌，同时也减轻政府的财政压力。然而，习近平在农村的扶贫可能是治标不治本，并不能真正的改变中国农民的处境。吴作来表示，如果习近平真的有心的话，可以开放人民的迁徙自由，但是他并没有，只是大量的疏散低端人口，甚至在周边地区农业用地上面建成的房子，现在也正在抢拆。他要把这个城市缩小到他觉得像个城市的样子，符合他的美学、他的理想主义的状态，而这样做其实并不是真正的在改变这个社会。最后来看到美国的消息，拜登即将入主白宫，在中美关系当中扮演重要角色的美国财政部长职位，未来的人选也备受外界关注。不少媒体猜测，拜登将任命美联储前主席耶伦来担任这个职位，但是人选都还没有确定，现在就传出现任财长姆努钦给接任者穿小鞋，限制了一笔数千亿元资金的运用方式。经济日报引述彭博报道，姆努钦正计划将前一轮经济纾困方案当中未用完的4550亿美元的资金转入到一个需要国会批准才可以动用的账户，而放入该基金的资金将只能由根据国会颁布的法律授权才可以使用，这意味着耶伦接下财长的职位之后，没有那么容易可以动用到这笔资金，而是只剩下财政部外汇稳定基金不到800亿美元的资金，作为财长可以权宜运用支出的资金。对此，民主党人负责监督美联储跟财政部新冠纾困基金的国会议员拉马穆蒂批评这样的做法是违法的，明年可能就会被撤回去。不过，财政部发言人强调，依据 CARES Act 刺激法案，姆努钦的做法是合法的。虽然把这笔钱转到普通基金当中的这个举动并非必要，因为根据 CARES Act，财政部可以在2026年之前将这笔资金保留在外汇稳定基金当中，来维持权益的运用。以上就是本期的华尔街电视、华尔街财经的主要内容，希望您喜欢并继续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